我们来抿嘴抿嘴。没有没有，我现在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非常的舒服，因为跟啊姐姐妹妹们啊一起，然后又来了一个帅哥，哎，好开心的不得了。我就等了一句，愉悦，摸你大腿哈，不好意思啦，我老公在看。是，所以呢，哎，这个彩色的衣服今年真的是很特别哦。为什么有这样的想法穿这个彩色的衣服？哦，因为我每年都希望啊要啊要出白灯出白灯出不到，然后今年我一看到这件我就 OK 好，然后我知道你们妹妹们都是啊露肉的嘛，所以我今天又要跟你们唱反调，我要包紧紧啊，看谁比较强。是是是，哦，你真的包得很紧哎，从头包到尾，蚊子都进不了。